之前说是将要被处决的亚速营战俘和国际雇佣兵，现在却被俄军无罪释放。俄军用这200多人换回来50多名俄军士兵。对此，车臣的领导人卡德卢夫感到很不满，他认为自己士兵付出的代价实在是太大了，不应该就这么把他们放走。Hello， 各位老铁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迷彩虎，我是虎妞。在前不久，俄乌双方进行了一次大规模的战俘交换，其中乌克兰方面用梅德韦丘克换回了200多名乌军战俘，而俄罗斯方面用5名在亚速钢铁厂抓获的乌军指挥官换回了55名俄军战俘。对于这次的战俘交换，作为车臣领导人的卡德卢夫感到十分不满，在接受新闻采访的时候更是对这次的战俘交换进行了批评。因为在这次的战俘交换中，这些乌军战俘都是车臣士兵在马里乌波尔拼死捉获的，为了抓获这些战俘，车臣士兵甚至是付出了生命的代价。原本对于这些战俘，卡德罗夫早就发出了通知，将会对他们进行审判，他们无法逃脱制裁的。但是现在这200多名战俘却被无罪释放，这不光是在打卡德罗夫的脸，也是在让车臣士兵做出的努力全部白费。而且最重要的是，这批被释放的战俘里面还有着10名来自国外的雇佣兵。有消息指出，这10名雇佣兵分别是5名英国人、2名美国人，剩下的3人来自克罗地亚、摩洛哥、瑞典。在这10名雇佣兵中，有2名英国人和1名摩洛哥人已经被审判，说是判处死刑。为此，英国政府还多次从中周旋，希望俄军能够给予他们战俘待遇，正常的押送回国，但是却遭到了俄方拒绝，表示这些雇佣兵们并不会享受到任何的战俘待遇，将会受到应有的惩罚。另外，俄军释放的那5名亚速钢铁厂的指挥官也是罪大恶极，在钢铁厂战役期间杀害了大量的俄军士兵和乌克兰平民，而如今这些人却被俄军无罪释放，属实是让卡德罗夫难受。在这次的战俘交换中，乌克兰用了56人就换回了205人，相当于1名乌克兰人能够换4名俄罗斯人，这也难怪卡德罗夫不满意了。如果说1:1交换也就算了，现在连个交换战俘都是1:4。不过俄罗斯看起来是吃亏了，但实际上这次的战俘交换，俄罗斯还有着更大的考量。因为这次虽然将那些雇佣兵都无罪释放了，但是却留下了他们的招供视频，将他们在乌克兰战场上享受到的所有待遇都一五一十地说了出来，不但没钱给，连武器弹药都供应不足，彻底断绝了那些想要继续来乌克兰当雇佣兵捞金的人的心思。并且在这次的交换中，梅德韦丘克的身份十分重要，虽然他是一名乌克兰人，但是他是乌克兰最大反对党反对派平台为了生活的委员会主席，这个党派的支持者大部分都是来自乌东和乌南地区的乌克兰人，这些地区现在大部分都处于俄军的控制之下，并且梅德韦丘克本人就亲俄，在亚速营扣押平民期间做出了大量的努力，成功带出了大批乌克兰平民。可以说梅德韦丘克现在就是乌克兰亲俄人士的代表，而赫尔松、顿涅茨克、卢甘斯克、扎布罗热斯州现在正举行入俄公投，在这么一个特殊时刻将梅德韦丘克换回来，就是在向这些地区的人表达俄罗斯对他们的看重。因为在之前泽连斯基就说过，想要用梅德韦丘克去换回一批乌军战俘，但是遭到了佩斯科夫的拒绝，表示梅德韦丘克是一名乌克兰人，和俄罗斯并没有什么关系，而且要交换的是军人，梅德韦丘克还是平民，二者不是一个类别。现在俄军为了梅德韦丘克一人就换出去200名乌军战俘，所以这名俄罗斯对那些亲俄人士的重视了，这样会让这4周的乌克兰人民更加乐意加入俄联邦。等到这4周加入俄联邦中去了，俄军也能够将自己的义务兵都派往这一地区，只要乌军敢来，那就是侵略行为，俄军可以完全放开手脚进行打击。另外一点原因，就是这次的战俘交换背后还有多个国家的周旋，特别是沙特和土耳其。
土耳其方面保证了这些战俘被释放后，将会被送往土耳其待到冲突结束，在这期间都不能前往乌克兰。而沙特作为当今世界最大的能源输出国，在国际能源市场有着极大的干预作用。这两个国家现在都和俄罗斯关系密切，有了这两国的出面，俄军自然是要卖一个面子的。况且这次的交换对自己也是有好处的，这些乌军战俘每天都被关在战俘营中好吃好喝的供着，没有任何的用处，还浪费粮食，还不如去换一批俄军士兵和领导人回来。卡德罗夫不接受归不接受，但他还是表示将服从最高统帅的命令，为了国家利益牺牲一点还是可以的。